在上一条 Tiger 小米12没人买的视频评论区，许多米粉在用业余爱好质疑 Tiger 的专业。Tiger 等不及用销量来证明清白了。这期视频来细数小米12的3宗罪。第一宗罪，小米12的屏幕用了华星电子的屏幕 ，TCL 在技术储备和产品性能上，距离三星的差距还是非常大的。采用了这款屏幕就意味着这款手机与旗舰机无缘。虽然说参数不错，但是实际的用户体验、使用者的感受是完全不同的。仔细对比了上代小米11的屏幕，视觉上还不如小米11给我带来的良好感受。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。这时候一定有米粉会说，小米12 Pro 是三星的，小米12 Pro 的好。没错，小米12 Pro 采取三星5材质、2K 分辨率、LTPO 2代的屏幕，这参数一看确实亮眼。可是事实却真的是这样的吗 ？Tiger 科普一下，三星屏幕有很多产品线，其中顶级系列是 M 系列，苹果与三星顶级系列就采用的这款屏幕，而小米12 Pro 用的是1系列，当然小米也买不到 M 系列，这是非卖品。苹果为什么可以用 M 系列？第一就是利润因素，苹果的高端系列销量很高，三星电子需要盈利。第二则是三星股东构成有大部分的美国资本，都是自己人。小米12 Pro 这款5系列很差吗？这并不见得，大概相当于三星2年前 S20 的水平。同时 Tiger 去线下对比了小米11 Ultra 以及小米12 Pro 这两款手机，在屏幕亮度以及实际感官上，明显小米11 Ultra 要更胜一筹，这再次证实了Tiger 上个视频的内容，那就是这款屏幕为小米12 Pro 以后的降价埋了伏笔。对于很多小白来说，买手机就只看参数，只看到今年是1.5，去年是1.4，就更好了。其实不然，轻产品重营销，这是小米12系列的第一宗罪。第二宗罪，小米新上任的胡女士担任产品经理，操刀了小米12的设计。众所周知，小米手机的全体95%是男性，是对数码产品和配置既热爱又敏感的男性。小米12的配置对比小米11没有明显的升级，甚至在多个层面出现了配置降级，比如砍掉防水、砍掉潜望相机、砍掉电池、限制芯片频率，是小米11的失败，让小米过于强调平庸，所以这款小米12十分的平庸，无论是屏幕还是摄像还是 MIUI， 没有带给消费者一点惊喜。在配置平庸后强调轻薄，不知是为女性考虑还是男性考虑。Tiger 根据统计发现，女性拿厚重 iPhone 的比例远大于男性，而我作为男性群体的一员，更在意续航和摄像功能，并不在意是否轻薄，也不知道这款手机的人群是面对什么少数群体。如果我使用 iPhone 13 Pro Max， 这意味着我不需要拿移动电源和相机出门。如果我带着小米12 Pro， 那么我应该会有严重的电池焦虑。Tiger 自己现在使用的 S21就有严重的电池焦虑，没有达到80%，绝不敢出门。三星调整的高通火龙虽然不发热，但是功耗是真的猛。产品定位不准，作为旗舰过于平庸，这就是小米的第二宗罪。第三宗罪，小米的外观设计采用了2年前红米 K30S 的大眼仔矩阵，小米11的相机模组模仿苹果4部像被喷后，于是开始模仿自家低端系列手机，不对称不协调的模组给人以廉价的质感。手机在顶级旗舰5000元的价位，不仅仅有使用的功能，也展现了一个人的品味与审美。外观和红米相似度高，不高级，这是小米12的第三宗罪。小米12系列是一款中规中矩的水桶机，这样的设计冲击高端是不可能的，相信很快就会跳水。小米12可以说是小米11的修整，绝对不会翻车。还在观望小米12的伙伴可以下手。